中共中央财办主任刘鹤于2月27号至3月3号赴美访问，他是中共在过去一个月里派出的第二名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，显示北京急切希望避免可能爆发的贸易战。2月8号，国务委员杨洁篪访美被认为并不成功，而这次刘鹤的华盛顿之行也被认为无功而返。到了美国来了以后，刘鹤他就是问了几个事情嘛，他说一个，你们希望我们的市场经济改革做了些什么调整，你们希望我们的关税做一些什么调整，你们希望我们的市场开放的程度深化到哪一步，对美国企业的准入程度进行什么样的调整。实际上说白了就是一句，就是说你们想让我们干什么，只要你别跟我打这个贸易战。从真正实质内容上讲的话，现在刘鹤在这个达沃斯论坛的时候就已经放出风声，说中共会扩大进口啊，就是开放这个市场准入，这个大米的进口美国的产品，降低外汇储备。但实际上他这次来显然呢，他并没有拿出来让美国人信服的确实可行的具体措施，所以呢，美国人不会说动，因为川普根本连见他的面的兴趣都没有。刘鹤抵达美国当晚，美国商务部宣布将对中国进口的铝箔课征最高106%的反倾销税。3月1号，川普再宣布美国将对进口钢铁征收25%，对铝征收10%的关税。白宫贸易和制造业政策办公室主任纳瓦罗3月4号告诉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， 中共是川普此项决定的焦点。这个铝呢，关税呢，这个增加了以后呢，对中国压力比较大。但实际上，钢铁呢，中国出口到美国的钢铁呢，其实并不是一个很大的一块儿。所以呢，压力呢并不是特别大，但是呢，这有指标性的意义，就是美国会针对中国的几乎所有的用这种政府补贴的这种方式、非正常的这种竞争手段呢，会进行制裁。美国马里兰信息与战略研究所所长李恒清表示，中共长期以来对出口产品实行退回17%增值税的国家补贴手段。另外，在侵犯知识产权以及利用政府垄断迫使高科技外企进入中国市场时，转让技术等方面都存在不正当竞争。因此，下一步美国还可能对中国出口的纺织品、玩具、其他化工用品进行制裁。面对川普誓言消除不平衡贸易的强硬态度，刘鹤回国后，中共外交部副部长张业遂3月4号在新闻发布会上说，中美近期将继续在北京就贸易问题进行沟通，中方不想同美方打贸易战，但绝不能坐视中国的利益受到损害。美国南卡罗莱纳大学艾肯商学院教授谢田表示，这次估计中共很难占得先机。中美贸易呢，中共呢占尽了最大的便宜。美国每年的贸易额大概是4.9万亿美元，其中但是有这个5000亿美元的逆差。5000亿美元逆差中，中共呢就占了3500亿，就是70%。中国一个国家占了美国所有逆差的70%。那美国要消除这个逆差，消除这个贸易不平衡的话，它一定要从中开刀。李恒清表示，根据近几年中国经济放缓的现状，中共应当会做出让步，但是对国内宣传却未必如此。对外，我相信会一步又一步的向美国、向西方社会呢让步。只要你们同意继续往中国大陆投资，或者不撤资，但是对国内老百姓的宣传正相反。他就会讲啊，你看我们现在这个仗我们又打胜了吧。李恒清指出，虽然官方声称绝不能坐视中国的利益受到损害，但实际中共重视自身所谓的形象远远超过百姓的利益。这从中共为了所谓的 APEC 蓝、川普蓝就随意勒令关停民间企业可见一斑。